小火锅们，我带上铲子，你带上锅，我们一起找海鲜喽！漂亮的海螺壳送给点红心的小火锅们。这儿有个花瓣蟹，哟哟呵，你搁哪样呢？挺厉害啊，跟我回家吧。嘿嘿，这两只皮皮虾在玩耍呢，一个躺着，一个仰着，我给你们带走吧。网子边上发现一只海螺，你看看水嘟嘟的，我去，别跑！看这大吸盘，力气还挺大的，出来吧。哇塞，礁石上发现两只六角恐龙啊，太可爱了，这是一对情侣吧，喜欢他们的打个666。